联系他家人，他说那个手上说有报警，我就这哪个事情啊？我开第一次在我这。你要比这个信息呢？你认识了是吧？以前和微信认识，但是我不知道他住哪里，他不要你，他是直来派出所，我为了他安全着想过。有身份证没有啊？他没，你们没有身份证。那没理嘛，当然。说是这个方面说一下呢。还只能安静。不是的，不是他亲戚的人，我如果是他亲戚的人之后，我就那个了，那我还得找警察叔叔干什么？你是喊他这个喝酒的多了。他喊我出来喝酒的。据我们了解，这名女子是在跟白衣男子和他的2个朋友一起喝酒，喝醉之后，在打车回家的路上对的士司机说要报警。现在这名女孩子已经完全没意识，为了避免脱去危险，我们必须赶紧把她送到医院。来了，把她拉到这边都休息一下了，等救护车来了。啊，在放着呢。你要进来了，那谁会帮你吗？1、2、3。还有他。还有吗？来，这是凹成长了，来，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。我存上了，来。你们就在这里，120马上就来的。你这是在哪里认识的？以前就认识的，我以前是在解放区一个酒吧上班，还是我给他电话台，后面就把我删了，删了之后我加回来，我说喜欢他什么什么的。你觉得他要报警的原因是什么呀？他报警的原因可能也有可能以为不是我在送他，以为他喝多了，他可能是以为是别人在送他，想要报警，他已经完全没意识了。他明天酒醒他就知道了，但他不会怪我的，酒醒我把他送派出所是最安全的。现在你就问他情况都是这样，我没讲话不讲话。你在这里陪着他了，我看一下120来了没有。